平安，欢迎收听迦南之声，我是应业牧师。4月17日，当被指控时，就来祷告吧。RPG 我们要祷告的经文记载在雅各书5章7到8节。所以弟兄姐妹们，你们要忍耐，等到主再来。看吧，农夫多么耐心地等待田里宝贵的出产，耐心地盼望着春霖秋雨。你们也必须忍耐，你们要抱着坚定的希望，因为主再来的日子快到了。今天的经文我们来到了约伯记23章，在这个章节里面，我们会看到，也会感受到一个心情，跟感觉到上帝的呼声，他让我们从别人的生命更清楚地认识自己的生命，不管他们的生命看来多么渺小，或藏着多么深，我们可以看见那些在恶路上行走的人，生命中有征战的灵在与恶抗衡。我们看见他们有为善的意念，很快就为恶所胜。要用祷告在我们生命中遵从他旨意所开辟一条道路上，要忍耐直到他来，直到主再来。如果我们正在被指控当中，我们恐怕这日子不好受。也就是约伯，我们看到他被指控，接下来2章我们要一起来听听约伯的答复。我们在约伯的答复话语中，我们发现他几乎不再因为人的缘故而激动了。渐渐的，他心中只剩下唯一一个渴望的目标，那就是他所爱所敬畏的神。他这样说，他回答这人家的指控以利法对他的指控。我到今天仍然反抗上帝，口出恶言。他沉重的责罚使我呻吟不已。但愿我知道哪里去寻找他，知道怎样找到他的住处。我要向他陈述案情，为我自己申诉。我要知道他的判断，要明白他答复我的话。上帝会用他的大权能跟我争辩吗？不，他一定垂听我的申诉。我诚实，我可以跟他理论，他会做成定案，宣判我无罪。可是我向东找寻，上帝不在那里；我向西找寻，也找不到他。他知道我的每一个脚步，如果他考验我，就会知道我纯洁。我时时刻刻遵守他的命令，我遵从他的旨意，不从自己的欲望。他永恒不变，没有人能抵抗他，抗拒他，没有人能阻止他的行动。上帝摧毁了我的勇气，全能者使我惊慌。纵使黑暗弄瞎了我的眼睛，那使我惧怕的是上帝，不是黑暗。哇，亲爱的弟兄姐妹，当我们被诬告、被指控的时候，约伯的这一番回答的话，是不是说在我们的心坎？是不是为我们说出我们心中许多说不出口，不知道应该用什么语言？但约伯替我们说出。特别当我们被指控，我们陈述案情，我们为自己申诉，我们希望的是可以宣判无罪，因为我诚实。但谁来定案呢？要判我多少的刑罚呢？前几天我们讲到蔡茂堂牧师，他原来是一时因着他爸爸的信仰所相信的这位上帝，他觉得是上帝美好。他的爸爸再一次用他的生命来信仰告白，说这位美好的上帝，即便
他并没有如世上的人，使他的父亲好像物质、名声这些地位是美好的，好像世人看的是受赐祝福的，但他爸爸坚定的信仰。还有兰医师夫妇在他年少的时候成为一个榜样，信仰的榜样。明明是在英国是很有名的夫妇，都是医生，可以领高薪，但他们却是骑着脚踏车，把他们所领很微薄的薪水来帮助邻居。蔡茂堂牧师也是被帮助的其中一个孩子，他也很好奇是什么样子的信仰让兰大卫医生他们夫妇有这样子的生命，可以影响这么多人。于是他在当了20几年台大医生，他决定回应路加传道会去恒春的基督教医院，因为那里真的是没有什么医生。当他去到那边发现病房太少，而且太老旧，于是他们几个医生他们发起要去募款来盖恒春医院。他自己也一样就开车带着医院的同事一起。当他们有一次去募款回来的路上发生了车祸，蔡牧师开车载了一位姐妹跟他自己的妈妈，总共有4个人。当他在高速公路上翻车的时候，坐在后座的这个金龟车其实只有2个门，可是坐在前面2个门的驾驶座跟副驾驶座的都没有事，但是坐在后座的却从金龟车后面的玻璃喷出去。一个维娜姐妹就是喷到那个高速公路的道路上。当他们是急救送到医院时，其实已经过世，就是送到医院急救之后也无效就过世。真的大家很难过这过世的维娜的爸爸妈妈是在高雄的牧师，其实他们知道这不是蔡牧师的这个过错，这个苦难有几个人有几个家庭临到他们身上时，他们正在恢复中，竟然检察官告蔡茂堂牧师说他是开车的人要负责任，还有他是医生，何以让这样子的事情发生，这医生恶性重大。哇，这个指控这个医生跟开车跟去做好事去募款竟然都连在一起，所以第一次的这个判决是6个月缓刑3年，过失致死。当然就上诉到这个高等法院。高等法院的判决是7个月，我们知道7个月6个月以上就不能缓刑不能这个易科化警，一定要坐牢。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你是蔡牧师的家人，你是不是会有如同约伯今天那种心境我好医生不做，我回应神，我要去偏远的地方当医师，然后在这个募款当中发生车祸，主啊，你没有保守我，还让我这个被检察官告了6个月还可以缓刑1科，但是又给他上告变成7个月，一定要去坐牢。这个神的公义在哪里恐怕我们会跟约伯一样说，纵使黑暗弄瞎了我的眼睛，那使我惧怕的是上帝，不是黑暗。上帝你真的没有跟我在一起了吗？失联于你了吗？这个时候这个派他们去的路加传道会就请个律师去了解，然后他们再上告到最高法院。当然我们知道最高法院的时候是文书审发回更审的时候，就在这个时候发生一件事，就是前2个判决的那个法官竟然被抓去关，因为他收受这个贿赂。
所以呢，这个判蔡茂堂牧师的法官蔡牧师还没去坐牢，这个法官已经先去坐牢了。蔡牧师自己讲起来是很有趣哦，但我们如果当时候我们心里是很难过的。然后再到这个最高法院的时候，就改判，但还是6个月，6个月是可以缓刑但他好像是判我有点忘记是有没有缓刑还是，但蔡牧师说其实他在台湾算是有案底我们可以去查一下，因为牧师有时候记忆不是那么清楚，因为不是我自己故事在Google 你可以去查一下蔡茂堂牧师车祸这里有他的见证。所以亲爱大家我想今天再次来让我们知道，当我们被指控的时候，好不好？我们求告这位神，我们来祷告吧。我们宁愿有耶稣，因为耶稣胜过一切，胜过君王，胜过罪恶的捆绑，胜过世上荣华富贵。我们宁愿有耶稣，终是跟随神，好不好？我们来思想约伯在12节说，我看重他口中的言语，过于我需要的饮食。有什么基本的需要是我缺乏的呢？我认为这比神的话更重要吗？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谢谢你，你爱我们。主啊，你的爱就是使我们本来有罪。主，你担当我们，使我们因信称义。我们原来不配，你看我们为宝贵宝贝。谢谢你让我们在追随你的这个旅程，我们真的有很多时候我们会做错，有时候别人也会做错。当我们被错误指控的时候，主啊，我们宁愿有你胜过一切。谢谢你成为我们随时的帮助、安慰、指引，特别是在那黑暗中，我们知道你也在黑暗与我们一起。我们这样祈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音乐牧师祝福您，我们今天随时随刻都经历到主同在的美好。我们明天见。